但我有个开海鲜店的爸妈是什么体验呢？今天挑战用粉丝寄的200万辣度火锅底料，让我看看到底有多辣。就这？这能难得倒我吗？我再来搞点小海鲜吧。老爸又进了这么多新货，这家伙长得也太丑了吧。这才是生意最具的正确打方式。大学下来的小伙子，放心排队吗？哇，好香啊！先来下卤肉的皮胖虾，它是粉色的。红魔虾、墨鱼子、健美牛蛙，再来一点小蔬菜，再来调个小蘸碟，咱们直接就来这个火锅的原汤，来挑战一下到底有多辣。赶紧来浅尝一下。一口直接上头啊！再来个火锅版的红魔虾，第一次把红魔虾烫火锅里面吃，这红魔虾烫在这麻辣火锅中不显得好鲜甜，真的是又辣又甜。红魔虾的虾脑，老姜中带着一丝麻木。再来个辣卤牛蛙，哇，这一看就很爽啊！来上一只，一撮脱骨，啊，过瘾！这粉色琵琶虾煮完后变黄了，姐妹们给它脱了个膜，真的是离了个大谱。它头这么大，肉这么小，没办法被他们大晕了。上面有这个爆辣红牛，哇，好吃是好吃，就还没吃过瘾呢。竟然有一坨大虾黄，糯糯的，满满的颗粒感。再来上两个。嗯，好过瘾，鱼子福袋，这福袋都被辣椒腌入味了，这蔬菜真的是稀汤不倒拿。等等，我都给你喷水呢。